巧，想让我来让很多小朋友想让我做咕卡呀，但是我咕卡牌也没有了，就剩这一个呀，我都舍不得用啊。所以今天妈妈又给我买了很多咕卡牌，听说今天还有闪粉的呢。有闪粉的，有渐变的，具体什么样的我也不知道，咱们盲拆一下这个咕卡牌吧。那个移动的，哇塞，这么多形状的都有啊！这个是云朵形状的，这三个是长方形的，这是爱心的，还有这个是雪糕吃了一口的，还有一个米老鼠的，一个水滴的，嗯，漂亮。最后重点的要重点的带闪粉的这个，看看这个闪闪发光的，大家看一下，哇，好好看呢。这回你可以随心所欲的做咕卡了，是吧？对，这里边一共是30个。不同颜色形状，我要做一个水滴形状的吧。嗯，哇，挺解压的，蓝色配蓝色，咱看看这个像小水滴一样的咕卡，大家觉得好看吗？我再来一个米老鼠的啦，来这个啦，头一次设计这个米老鼠的，对，哇，当当当当，第二个做完了，哇，大家看看，咦，这渐变色的米老鼠，现在我要做一个闪粉的不灵不灵的一个圆形，来一个小雪圆，暖暖的城市迎面吹，桃花流开。你唱这歌是啥呀？爱动它都桃花朵朵开，都让你唱成这样式儿呢。桃花朵朵开，暖暖的春风迎面吹，桃花朵朵开。枝头鸟儿成双对，心儿心花开。哎呀哎呀，你比花还美妙，让我忘不了。哎呦哎呦，春又去冬又来，叫我难忘怀。不会了。唱掉链子，你就是唱掉链子了，谁打你了？那我唱的比你强点是吧？你看看，心花怒放了，心情比较好了，这小歌也上来了，还桃花朵朵开呢。看看，这是涵涵做的4个，每个都是不同颜色、不同形状的，都有自己的特点。你们觉得哪个更好看呢？1、2、3、4，可以在评论区扣出来哟。拜拜。暖暖的江边迎面吹，桃花朵朵开。枝头鸟儿成双对，情儿心花开。这你改的词儿啊，你真行。